4月30日，包括数万个护目镜在内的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抗疫医疗物资运抵位于广州南沙的菜鸟仓库，并将从这里运往联合国其他应急枢纽，或直接运达受新型冠状病毒疫情影响的国家和地区。据介绍，这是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在中国设立的联合国全球人道主义应急枢纽后收到的首批抗疫物资。我们第一批进货呢，是有4.6万个护目镜进来啊，后面的话像我们口罩已经计划有1000多万个口罩进来啊，还有我们的体温计、防护服，还有一些就是我们在防疫过程中可能用到的这些医疗的一些货物。据悉，世界粮食计划署一直积极建立一个全球人道主义应急网络，该网络还包括正在比利时的烈日和阿联酋的迪拜筹备设立的全球应急枢纽。中国枢纽由阿里巴巴菜鸟物流提供集合性仓储等运营服务，中国枢纽将承担国际社会在华采购物资的仓储整合以及紧急空运的任务，使救援物资迅速地送达世界各地的其他联合国人道主义应急中转枢纽，或直接到达受影响的地区。我们这边呢是把国内工厂的货物呢全部送到我们的仓库来啊，我们这边会把整个的一条供应链都会做到啊，包括我们货物到仓啊，我们库内的管理，包括我们的按照这个订单进行打托，再进行出口。就是阿里巴巴集团会和粮食计划署一起来把这个物资送到国外去。菜鸟国际物流供应链总经理赵健表示，将根据世界粮食计划署的需求，以部署在中国多地的菜鸟保税仓为核心枢纽，通过其进出口关务、跨境冷链和数字化能力，对新冠疫情相关救援物资进行存储等物流服务，并实现全链路可视追踪，全力支持全球抗疫。